是飞升国际的歌坛天后，她是传奇的 Bossa Nova 女王，她的唱片全球销量超过2亿张，她那慵懒的红酒歌嗓是治愈内心不安的最好良方。对，她就是小野丽莎。小野丽莎首次北美巡回演唱会将于10月26号起依次登陆旧金山、洛杉矶、多伦多、温哥华。网络购票 Ticketmaster 咨询热线604-401-0695。这次一共有14部中国内地、1部香港和1部台湾电影参加多伦多国际电影节各个不同单元的展映，其中著名导演姜文的《邪不压正》为全球首映，张艺谋的《影》为北美首映，而台湾电影导演何应庭的《幸福城市》则参加电影节唯一竞赛单元《站台》的角逐。他们希望自己在新作品中所做的创新和努力能得到各国观众及片商的认可。电影节它实际上都是一个平台，促进大家交流和互相理解的一个很好的一个桥梁，所以实际上中国电影除了自己的市场做好，除了自己的质量提高之外，更重要的还是要交流，要对世界讲出中国故事。Platform 这个单元是一个鼓励新的声音 New Voice 导演的一个很好的平台。我的第一次影展经验就是多伦多，所以对我来说能够回来多伦多来 present 我的电影，这是一个非常好的机会的。多伦多国际电影节负责人表示，从最早的张艺谋到之后的贾樟柯，以及近年来的新晋的导演和明星，来多伦多参加国际电影节的中国电影人越来越多，凸显中国电影人越来越重视通过这个平台来扩大华语片在北美乃至全球的影响力。 We've been running Chinese cinema for many many years, and to have Chen Kaige, Zheng Yimou and Zhen Wang here at the festival is of course a dream come true. I know two of them very well, and we've welcomed them back many times to the festival. They've been here with so many films. They're great filmmakers. 为期11天的多伦多国际电影节被称为全球最大电影交易市场和奥斯卡风向标。本届电影节总共放映来自60多个国家300多部影片。凤凰卫视记者滕伦琴在多伦多报道。